这个男孩刚走进机场就感觉不对，因为所有航班都全部停飞，只有他坐的班次提前到了9点25分，而这一天刚好是他的生日，甚至行李上的支票也是9点25分。看着飞机上的三个破洞让他十分不安，但还没等他思考完，同伴就把他推进了机舱。然而他刚坐到位置上，就有两个漂亮妹子想和他换一下座位。小帅哪能拒绝美女的请求，于是同意换位置。结果他刚坐下，一旁的餐板就掉了下来，起初他还准备放回去，但纽扣却直接掉了下来。这一系列操作让他的心情更加不妙。很快飞机开始起飞，所有人都因为第一次坐飞机兴奋的手舞足蹈，唯有小帅惴惴不安，期待飞机能够平安落地。结果下一秒飞机就开始不停颠簸，随着氧气罩纷纷落下，飞机瞬间烂了个大洞，把乘客吸附下去。好在这一切只是小帅做的噩梦，但他刚醒来就看到梦里的两人找自己换位置，来不及思考他赶紧查看另一个座位的餐盘，没想到和他梦里的竟然一模一样。为了阻止悲剧的发生，他故意殴打同伴，让空姐把几人赶下了飞机。正当一群人都指责小帅耽误他们行程的时候，不料刚起飞的飞机就爆炸了。